体育11月9日讯，波士顿凯尔特人队客场挑战菲尼克斯太阳队。太阳在布克和沃伦的带领之下，半场就领先多达20分。但顽强的凯尔特人在第四节比赛将比分扳平，并在加时赛中成功逆转对手。最终凯尔特人116-109战胜了太阳。本场之星凯里欧文，尽管凯尔特人全队迷失，但欧文一个人从第一节开始就苦苦支撑着球队的进攻。他在第一节得到6分，第二节7分，第三节8分，第四节12分，加时赛中再得6分，全场比赛砍下39分7篮板6助攻3抢断，帮助球队掀起了反击狂潮，逆转对手取胜。球员数据，凯尔特人队这边，凯里欧文39分7篮板6助攻，马库斯莫里斯17分8篮板，杰伦布朗17分，特里罗奇尔10分，杰森塔图姆手感不佳，七投一中进得4分。太阳队这边，TJ 沃伦得到29分7篮板，德文布克38分9助攻，德安德烈艾顿14分10篮板，特雷沃阿里扎11分9篮板6助攻。比赛回顾，开场之后欧文就在第一次进攻中命中三分球。本赛季第一次首发的 TJ 沃伦在之后的回合中回敬一个，随后的5分钟里凯尔特人队一直没能得分，而太阳队的一波 11-0 将比赛打停，3-15落后。凯尔特人终于依靠威恩斯的补篮打破了得分荒，但太阳队全队开花，埃里扎、沃伦、布克纷纷命中三分。第一节结束之后，太阳队32-13领先凯尔特人。第二节比赛，替补上场的斯马特为凯尔特人的攻防两端注入了活力，他先是命中三分，又在抢篮板时造成对手的犯规。尽管如此，凯尔特人的防守仍然存在很大漏洞，他们被太阳队多次打成快攻反击。状态火热的沃伦继续着自己的得分表演，他里突外投帮助球队继续扩大领先优势至20分。半场结束，太阳队55-35领先。下半场一上来，凯尔特人队加快了进攻节奏，杰伦布朗两次冲击篮下帮助球队缩小了比分，但太阳队在布克的带领下再次将比分拉开到20分。随后绿军终于在三分线外找到了一些手感，海沃德命中三分，欧文连续命中两个三分，分差被缩小到11分。布克利用挡拆突破还以颜色。第三节结束，太阳队最后一节，凯尔特人队派上了五小阵容，掀起了反攻。欧文先是自己在篮下得分，随后不断通过突破吸引对方防守，将球分给三分线外的队友。太阳队看到分差逐渐缩小到11分之后，再次派上了首发阵容，但依然没能抵挡住凯尔特人的反击狂潮。逐渐找回状态的绿军在比赛还剩 0.3 秒时，依靠马库斯莫里斯的三分球将比分扳平，双方进入加时赛。加时赛中，凯尔特人全队在欧文的带领下找回自信，霍福德、杰伦布朗连续命中三分，此刻的太阳已经无力回天，只能遗憾吞下这场失利。双方首发阵容，凯尔特人欧文、杰伦布朗、塔图姆、海沃德、霍福德，太阳卡南、布克、阿里扎、沃伦、艾顿子硕。